是我要解决什么问题？我又突然咳嗽。嗯，我看到天上掉下来好几个花瓶呢，花瓶里面没有花。你摸摸头顶痛不痛？没有痛。哦，你说还好没有砸到我头上。没有砸到我头上。哎，然后不过你说我心里很开心的啊。我心里很开心的。不管花瓶里边花瓶的瓶子里边上面有没有鲜花？不管花瓶里面有没有鲜花。哎，我都知道那是外星人，那是外星人给我的信息。都知道那是外星人给我的信息。啊，他们在井口上面，在下面看你有没有反应，一看扔下去你就有反应了，他们很高兴。他们知道现在是我们信息通畅的啊。然后你知道上面，就像我们在井底啊，他们在井上面啊，他们全宇宙的都看着啊。你头抬起来，对他们大声的说啊，我看到你们了。我看到你们了。因为那喊得很有力嘛，我看到你们了。说完以后，咳，然后那个咳的时候，实际上共振波就传出从井口上面传出去，这样外宇宙传出去啊。我们信息是对，然后你说我们的信息是互通的。我们的信息是互通的。然后你说你放心，你们可以放心的把信息交给我们吧。你们可以放心的把信息交给我们吧。我们一定能完成任务的。我们一定能完成任务的。说这句话的时候，实际上一个延长的声音了，咳嗽啊。你咳嗽的实际上就是在说话的时候，在发出一个延长声了，把这同伴性在沟通啊。也就是说，他们一看信息畅通无阻的他们就很开心了扔几个花瓶下来，故意扔几个瓶子下来，当你里边没花一看就知道了没有花我知道你们是在测试我是不是能破解这个信息或者能看到这个信息一看可以的。然后告诉他你们目的就是要同我们来沟通，沟通的目的就是说以后面有信息要告诉我们，要告诉地球人的，你们的意图我都知道了，正在就告诉井口上的看你的人，同时这个信息就缓从井口里边传出去，传到整个宇宙里去了他们知道信息是通畅的，他们就很开心。后面一旦有什么信息要传的，随时可以找过来。现在要测试通畅，原来就是刚才就测试那个信息通畅不通畅，所以扔的那空花瓶下来信息通畅的他们就放心了，这个信息就是完事了好，就这样了